大家，我是达达，今天是我的第一支 vlog。 然后今天中午我要去买午餐的时候就发生一点小意外，就是我忘记带钥匙，我就在外面被卡了半小时。还好我去隔壁的邻居家北北问，就是有没有办法可以联系我们房东，然后他还蛮热情的协助我，所以我现在就是刚到家。带你们看一下我的新房间。OK， 我的新房间基本上就是一个衣柜、一个电视、置物柜、书桌、电脑、床。哦，然后它还在，我们的小安安还在。Hello， say hi。这边的话就是一些我最近买的书，然后跟一些考课的读物。这本《妖怪台湾》我还蛮推荐大家可以去，我还蛮推荐大家可以去买的。这本书它包含的面向有很多，像是从明清时期的历史到现在，然后或是一些社会事件啊，原住民族的一些文化，跟一些荷兰人啊、西班牙人他们在这边所记录的一些民情风景。然后像宋朝大观这一本的话，基本上你们就看我的频道就 OK 了。这个 Marshall 的耳机是我在菲律宾的时候买的，好像八九千块台币这样子，还蛮贵的，因为那时候工作就是好像有钱没地方花一样。小层架上面是皇上今晚吃什么，那本书我还蛮喜欢的，很有趣，然后它的插画也非常棒。我的电脑，这本是我的日记，它是我大学的一个非常优秀的学弟做的，里面就会记录一些我的生活目标啊，然后日记这些的。下面是我的乐谱，我学的是南管乐，然后它是它并不是西洋音乐系统 Do Re Mi Fa So 那种五线谱的，它是公尺谱。今天晚上我会在大同区有一个汉风茶楼的地点去做表演。今天晚上这边是一个 sofa 跟一个吃饭的小茶几。我本身是一个 tea person， 我不喝咖啡，我喝绿茶，只喝无糖的绿茶。 OK， 现在大家都看过我的房间了，现在是下午2:40，我可能要抓紧一下时间，趁现在吃饱练习一下琵琶，因为等一下表演嘛，然后表演之前我会去健个身，所以我们先来练习个琵琶吧。现在才是四个音准的状态。现在是下午4点，我也练得差不多到一个段落了，所以现在我就换一下衣服，准备出门健身，然后晚点就直接去表演了。换好衣服了，就很轻便 T 恤跟短裤，然后今天短裤我不知道为什么非常的紧绷。 OK， 那我现在准备出门了，家里的钥匙、我的手机，我刚带一些钱还有悠悠卡在身上了，还有我的耳机。今天带的东西有我们表演的团服，是一件蓝色的明治汉服，跟一双靴子，跟我的琵琶，还有乐谱。那我们就准备出门咯。
嘿，我现在来吃饭，老娘现在非常的饿，因为今天表演的时候真的是非常的紧张，然后我也不知道，可能肾上腺素爆发吧，就我觉得我弹的还算 OK， 没有什么大错误，那就先吃个饭吧。辛苦的一天结束了，所以我要给自己一个犒赏，宵夜吃锅烧意面加肉，然后我自己的习惯是都会把肉夹出来另外放，这样的话那个肉才不会泡到烂掉。但是最近的锅烧意面好像，你知道富潘达叫的吗？就比较没有这么的真材实料，就两片肉。OK， 两片肉，一颗蛋。Amazing。吃饱了来干一些正经事，就是我身后的这个厕所，不知道什么原因哈，它就是。Oh my god， 那个电灯麦给我烧坏了，所以我的厕所现在非常的阴暗。灯泡，然后这个灯泡应该是没有买，应该是买对了。I don't know。把它装上去。哦对，因为我本身还蛮高的，179。所以老娘不需要楼梯。King。Yes。之前跟大家介绍过嘛，如果大家够了解我的话，就知道我全身上下都超级快，超级激烈。一样天生丽质。然后我要来写一下我的 diary， 就是我每天都会习惯。这个铅笔盒是高中的毕业礼物。OK， 我写完了，但是，你们不能看，因为 that's invasion of privacy。OK， 影片的最后就来跟大家聊聊我之前失踪一年的原因，因为我本身有一个非常要好的国中姐妹，是女生，然后她之前都在外国上班，后来她就回台湾，辞职回台湾休息两三个月。所以呢，他这段时间都跟我一起住，在这段时间我就对他产生了非常重的依赖性。然后后来他十月中又出国去工作了，结果我就不堪寂寞，我就马上也找了一份菲律宾的工作，因为他在菲律宾，然后就下个月马上飞过去跟他在同一个城市上班。然后我应聘过去的职位是董事长秘书，所以基本上帮他处理所有的生活杂事跟他的生意啊，帮他联络其他的生意伙伴，然后厂商看合约，随身翻译，关心时事这些的。反正总而言之就是，虽然看似锦衣玉食，但其实压力非常大，可能随时都必须随口随到啊，他一个讯息，然后你要可能马上回，或者是说，可能老板他比较早起床，然后就要马上跟着他的行程到处跑，整个就是压力超大，大到爆的那种。而且我就是不太会长痘痘的体质，结果我在菲律宾的时候就狂长痘痘，而且是那种超大颗的，而且在那边的时候我。身体的免疫力也很不好，因为从我到那边的第一个月，基本上只要连喝水都会拉肚子，拉水的那种，喝水拉水，吃东西拉东西，
在菲律宾的这段期间还不错啊，就交到还蛮多朋友的，跟他们的夜店酒吧都还蛮好玩的。但是呢，我去那边新冠肺炎爆发嘛，然后就整个封城，所以我其实去那边4个月在上班，然后4个月在封城 work from home 这样子。但其实无论是往外跑还是在家里都压力一样大。然后有关注我 IG 的人就会知道，我那一段期间有交了一个对象，是没有在一起的，因为我比较没有这么容易会跟人家做承诺。但是呢，我们就是有互相约定好，我们在各自的国家先各自发展各自的。那如果说我之后有再回菲律宾工作，我们就再续前缘。有些人眼睛非常尖锐的发现我就是不是长肉了？没错，我就跟去年比起来胖了10公斤，没错，整整10公斤。虽然胖了10几公斤，但我个人还是觉得 ，you know， 我还是比线上绝大多数的网红还要好看啦，没错吧？然后，如果你们有想要看什么样的 vlog 或是哪一种主题的干片，就在留言下面告诉我，因为我也正在练习 this kind of things， you know， 我并不是一个很会讲干话的人， you know， I'm a very deep person。I'm very deep. 喜欢我的影片呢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小铃铛。